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初见，或许好久不见，雨点灵犀惊动尘缘。再见，为何心生怀念？发生在为你落泪之间。良辰美景奈何颜，生水同你看，姹紫嫣红开有限。戏本斜头过尽烟，淘尽酒自言，再续锦缘。最不忍忘川，并非长夜，而是破晓前好梦一瞬间。最不能忘却，并非流年，而是回眸的云烟。最不想留恋，并非人间，而是遇见你，划分这世界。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前面39集都是先导片，正片才刚要开始呢。你不是想让我来吗？我们已经来了，快放了我的族人和我的朋友！早知如此，你又何必兜这么大的圈子呢？闭嘴，臭你！我今天就要为青梦长老报仇！你不就是想要得到十字妖仙的力量吗？这是我们之间的事情，与这些人无关。这一次，我们不会再逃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一次，我不会再让你们逃了。给我上！
走啊，快点找白龙去！师兄，几位娘娘，青巧，你带他们先走。组长，让我留下来帮你，跟他们拼了！不行，你们赶紧下山，这是命令。跟我走，你们小心。走。你们还是回来了。要不是看在你上次救了我们的份上，你以为我们会管你？走。师兄，白龙，来，起来。不给你们点教训，你们就不会长记性。九尾，到今天这一切就都结束了。快走！苗里，走。苗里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我们说好的再也不分开的。
苗里他怎么了？他吸收了十字妖星的力量，又要重演吗？你们都是妖，都得死！忘了，快走！苗里是我，快醒醒醒醒！狐妖。小姐，小心！不要！苗里是我，苗里。苗大神，你醒醒，是我们。苗里，苗里是我，快醒醒醒，快醒醒！我不会让这件事再发生一次。不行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答应过我的。对不起。苗里，不要啊！苗里，我喜欢你。三生三世，情深不悔。苗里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从头到尾，我都不是那个合适你的人。在你之前，我没有喜欢过一个人；在你之后，也不会有了。我不会再放你走了。忘掉他，放弃他。下一次不要再让我们相遇了，别再让他受宿命之苦了，可以吗？我真的特别特别的爱你，你以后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因为我爱你，这件事因我而起，所以我要承担这一切。以后不论发生什么，我都希望可以一直跟你们在一起。以前都是你保护我，现在轮到我保护你了。如果他死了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义？
时间常带来许多我们难以面对的现实。时间走远，生活却留在原地。至于白龙嘛，他现在是龙族的新任族长。他对汪兰还是一往情深。苗里失踪后，汪兰把涂山翻了个底朝天，却一无所获。后来他就留了下来。有人说他是替离去的千峰承担起了狐族的责任，但我始终记得他对我讲，当你和某人走散，最笨却也是最有效的办法就是留在原地等他回来。狐狸当然还是活蹦乱跳的，好消息是他终于不会和我斗嘴了。坏消息是现在的狐狸有点过于活蹦乱跳。师叔，看看，生活就这样继续。九尾依旧每日望向涂山尽头，道一消失的那片云雾。然而他却再也没有等到道一，没有人知道道一去了哪里。世间只留下了九尾与道一的爱情传说。碧溪网络电台学院传说桃花源，今天的故事就为大家讲到这里，祝大家午休愉快。我是小桃，下次再见。完事了，吃饭去。怎么了？生气了？你还有脸来找我？你知道我早上在食堂等了你多久吗？哎，我错了，我今天早上真的没有起来，那个闹钟铃上错了。是上错铃还是因为通宵玩游戏啊？我昨天晚上给你打完电话我就睡了。是吗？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这条朋友圈里照片上的人是谁啊？真巧啊，这个人跟我长得还挺像。这不就是你，还不承认？我承认。昨天晚上是那个工会有活动，没有忍住。我告诉你，我的眼线可多着呢，以后背着我干坏事，先把狐狸尾巴藏好了。那现在能消消气了吗？那要看你请我吃什么了。Please。讲讲吃啥？嘿，你猜啊？不猜。哎，你这买的什么呀？我买了个钱包送给他。哎，白狼，姐姐你等我一下，强人没出息链吧？我先去食堂了。好，白狼。白狼，我有礼物要送给你。谢谢，不用了，谢谢，再见。哎，白龙，你们说什么啊？什么叫绝情？我白龙是个负责任的人，合理的拒绝学姐啊，不该暧昧。你们思想就不能像我一样纯洁吗？赵梅，我刚刚那球还帅吗？80分吧。
80分你都说得出口，能不能给点爱的鼓励啊？能呀，但我怕你太嘚瑟了。得瑟？你啊你，好我教。我知道你心里啊是特别的想要夸我是吧？啊？好。好看吗？好看啊！如果好看的话，大家站到台上去看吧。我是汪社长。这都该放学了，你怎么又拖堂啊？白同学，你能不能不要打扰我们训练呢？我这叫打扰吗？我这叫慰问。你看这大热天的啊，这同学一个个多辛苦，不如跟我去吹吹风、吃饭。要吃你自己吃，我还得训练呢。我可以陪你训练，对不对？好呀，我陪你。哦，饶命！疼！放开他！却说去远行，背着一小片梦境和壮阔的心，擦肩而过几个背影，也路过几处风景，走啊走啊曾经，走啊走啊你要在静谧森林，在喧嚣人群，收集着花语芳心，也细数叹息。谁的儿时虽不年轻，是一段荒唐的当你远行，空荡的行囊里藏下我姓名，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向往，常向往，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远方，是远方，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流浪，在流浪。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弯弯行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向往，常向往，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故乡，是故乡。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守望，在守望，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